是百度。我们今天在凯恩斯，就在市区的一个游泳池。一定想象不到我为什么要介绍这么一个城市的一个小小的一角落。20年前，它跟今天是不一样的。我听到了一个很特别的故事，一个很励志的故事，关于安德。所以我今天要带你来去看一下，20年后的今天，这个地方成为一个什么样子？20年前的今天，或者是20年前，它又是什么样子呢？它为什么成为这个样子？是经过多少人的努力，它才有今天的样子？这就是我今天要告诉你的。在我所有的凯恩斯之旅中，这是第6个视频。你们有没有发现，凯恩斯除了蓝天白云、大海，还有那隐隐约约可见的红树林，他们缺乏什么呢？他们缺乏一个美丽的、洁白的沙滩。对，凯恩斯就是缺乏一个沙滩。我们所看到凯恩斯附近的呢，都是滩涂，都是泥巴，都是烂泥巴。所以呢，为了弥补澳洲人对沙滩、海、阳光的向往，他们修建了这一个游泳池。看看这蓝色的海，还有那白皙的沙滩，就这么一个游泳池，还有周边的这些一切的一切，总共占地呢是4800平，耗资2亿。想想10多年前的2亿，就你眼前看到的这一片游泳池和沙滩，还有浴室、更衣室、烧烤区域，这一切的一切，包括游泳，都是免费的。我们到凯恩斯是6月，凯恩斯的冬天就是6月、7月和8月，可暖暖的阳光照在身上，也就是27、28度的样子，感觉很温暖，很放松。到了夏天，这哪哪都是人，游泳池里还有这小道上都是休闲散步和享受阳光的人群，水质的清澈与海水仅有一墙之隔，在远处看就仿佛是镶嵌在海里一样，真的游泳池跟海就连成一体，真是精美无比。晚饭之后呢，我们从来不把行程安排得太满，总要走一走，逛一逛，看看繁星点点下的游泳池，它是那么的安静，灯光是那么的柔和，水是那么的美，怎能不让人流连忘返呢？能想象得到20年前它是什么样子吗？想当然，现在形象就像是一个步行街一样。And can I say, I used to live here 20 years ago, and it is all changed. It's all very modern and new, very nice. 20年前，这里就是一个烂泥滩，可是20年后的今天，这里已经成为一条海鲜一条街，按照国内的说法。我可以保证，你看到的图片都是凯恩斯100甚至10几年前。50年前的凯恩斯，每一年呢，因为潮起潮落，甚至是因为防洪大堤的那个没有修建，他们每年都被海水倒灌。每年，安祖告诉我，20年前他之所以来这里，是为了挽回他前女友，他深爱着这位女子，爱情啊。然后呢，来到这个城市，试图去挽回他。然后呢，留下来在这个城市半年，给自己半年的期限，看是否能够挽救自己的爱情。前女友呢，意志坚定，还是离开了他。这个时候呢，老板兼工程师、项目总监告诉他，与其呢去为失去的爱情而悲伤，不如留下来跟我干一番事业，
挣钱来得踏实，安佐就这么留了下来。20年前的凯恩斯，他并没有很多非常优秀的设计师，所以呢，这个工程师呢告诉安佐，我有一番梦想，我要为这个城市打造一个有蓝天白云、有沙滩的游泳池，让人们呢能够在这阳光之下散步、休闲、享受沙滩和大海。而安佐呢，私心呢，希望能为心爱的女子呢设计一条阳光的海边漫道。所以呢，在最短的时间里，他给出了两套图纸，每一天都沉浸在工作中。每天下了班，两个人呢就到海边来走一走，畅所欲言，对这里的展望，各自的想法，然后对这条路道路的设计的个人的理念。今天你看到的这条道非常的平，就是一大片一大片的滩涂，可如何把这一片的滩涂变成今天的海滨走廊呢？这确实是个难题，不论提出什么方案都被否决了。潮起潮落，思前想后，工程师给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他告诉安佐，就按照我的要求来设计，我要削平一座山头，把土填在这滩涂之上，造一个游泳池和海滨的走廊大道。就像爱情，失去的终究还是失去了。安佐奋斗了这么多个日日夜夜，他所出具的图纸被毙了一个又一个。虽然说最终他们选择的呢是无数次修改的图纸，但他依然有当初的图形，依然有当初的设计理念。夜幕下，我们就这么走着，安佐挥舞着手臂告诉我当初他们的创想。生活呢，就是一杯酒，敬过去，也敬那些过不去。生活始终还在继续，我们就这么漫无目的地走着。曾经的滩涂，曾经的臭泥潭，变成了今天。How many years ago? Well, when I was here, they were talking about doing it. The engineer I worked for, okay, he went on the radio talking about it. He said, yeah, we're going to fill it in and do this and that. And I said, well, where will you get the dirt from? He said, oh, we'll just knock the top of the hill off. And he's just sort of joking. They all got upset over that time.20年前，安佐参与了设计。20年后的今天，他重新又来到了这里。当初心爱的前女友，还有那异想天开的工程师，还有那为爱奋不顾身的设计师，又有谁知道这一切的一切呢？我是百丽，谢谢你收看我们的视频。请你关注我，让我带你去看不一样的澳洲。